胡麻子说完，突然愣了一下，表情凝固。陈平，你感觉到了吗？胡麻子突然靠近陈平，压低声音道，好像有人跟着我们。陈平嘴角微扬，眼中闪过一丝金芒。5个，修为都在散仙境9品左右，应该是那个神秘组织的人。能够有这种实力的，除了那个神秘组织，陈平想不到其他人。在这3重天，散仙境巅峰就是最牛的了。散仙境9品都是一宗之主，可唯独这个神秘组织好像实力都很强。按照云无涯的说法，这个什么组织所在的地方似乎都不归3重天管。那要不要？胡麻子做了个抹脖子的动作。陈平轻轻摇头，让他们跟着，正好看看他们想干什么。陈平早就察觉到了这些人，只是没有说而已。既然这些人想跟着，那就让他们跟着。5个散仙境9品，陈平还能够对付。胡麻子不再说什么，然后朝着云无涯靠近，随后开始打听血影宫的事情。毕竟云无涯也是3重天的，对于血影宫肯定很了解。云宗主，你说血影宫真有上万女修，那都长得如何？胡麻子问道。云无涯苦笑道，胡大师，血影宫的女修都很漂亮的，尤其是血影宫圣女，号称3重天第1美人，但也是出了名的心狠手辣。她修炼的血影大法需要吸食男子精元，这些年死在她裙下的修士没有1000也有800了。靠，这意思血影宫女修都是靠着这种邪术修炼呀？这样的话，岂不是没有清白之身了？胡麻子眉头皱起，显得有些失望。胡大师，小娘们才更有味道呀。那血影宫的圣女床上功夫听说特别棒，很多男人都是心甘情愿的被她采食。3重天流传一句话，能跟血影宫圣女睡一觉，给个真仙都不当。云无涯小声跟着胡麻子说道。胡麻子眼睛一亮，这么带劲，那我更要会会他了。陈平无奈地摇摇头，这胡麻子除了死，看来是没办法戒掉女人了。一行人足足飞行了5天，很快远处逐渐显现出山脉轮廓，那里云雾缭绕，隐约可见一座赤红如血的宫殿矗立在山巅，那正是血影宫。到了。陈平停下脚步，胡大师，舞台交给你了。陈平知道胡麻子对付血影宫的人应该问题不大，毕竟胡麻子以前可是6重天的人。胡麻子整了整衣襟，又往身上喷了些不知名的香水。你这是？陈平眼角抽搐，战前准备。胡麻子一本正经道，面对女修，形象很重要。众人无语。就在此时，血影宫方向突然传来一阵尖锐的哨声，紧接着数百道红色身影从宫殿中飞出，在空中结成战阵。看来人家已经知道我们来了。陈平眯起眼睛，天眼宗覆灭的消息传得真快。胡麻子却不慌不忙，从怀中掏出一把用符咒折叠的折扇，唰的一声展开，看我的。只见他足尖轻点，整个人如一片羽毛般飘向血影宫方向，那姿态之优雅，与平日判若两人。这老色批太能装了。陈平一阵无语。陈平，你说胡大师会不会被那血影宫的女修给吃了呀？毕竟他那身体可不如你。霍晶晶对着陈平问道。就算身体再好，上万女修也扛不住呀。就算陈平去了，也要吸成人干。别看他对付我们2个，那叫一个猛，可女人一多，他也完蛋。莫青云嘿嘿一笑道。陈平顿时一脸的苦笑，他是人，可不是牲口，就算是牲口，这上万女修谁都不可能抗住的。更何况这血影宫的女修，还都是采食男人纯阳精血的，别说1万个，能够抗住10个8个的都是牛逼人了。此时血影宫前，数百名女修严阵以待，她们统一穿着红色纱衣，肌肤若隐若现，却个个手持利刃，眼中杀气凛然。来者何人？为首一名年长女修厉声喝道。胡麻子在空中一个漂亮的翻身，
稳稳落在血影宫山门前的一块巨石上。他啪地合上折扇，拱手作揖：“在下胡麻子，特来拜会你们圣女的。”胡麻子？年长女修皱眉，没听说过，速速离去，否则怎样？胡麻子突然邪魅一笑，手中折扇再次展开，轻轻一扇，刹那间，漫天白色气息凭空出现，香气四溢。血影宫弟子们还没反应过来，就感觉头晕目眩，手脚发软。你敢动手脚？这是什么？年长女修大惊失色。嘿嘿嘿，这是我让人炼制的千幻迷魂香，好闻吗？千幻迷魂香？年长女修大惊，结阵，屏住呼吸。但为时已晚，已经有数十名弟子眼神迷离，手中的兵器当啷落地，他们脸上泛起不正常的红晕，开始不受控制地扭动身体。你这个卑鄙小人！年长女修强撑着喝道，自己却也双腿发软，不得不靠剑支撑身体。胡麻子嘿嘿一笑，一点助兴的小玩意儿，放心，不伤性命。更何况你们不也是靠着勾引男人，吸收男人纯阳气息修炼吗？我这人正好跟你们相反，我是靠着吸收女人纯阴之气修炼的。胡麻子的笑容看在这些女修眼里是那么的瘆人，平时都是他们随意玩弄男人，现在竟然被男人给下了套。远处观战的陈平挑了挑眉，这老家伙还有这一手，我还以为他玩女人是靠的人格魅力呢。霍晶晶脸色古怪，他以前是不是经常干这种事？陈平看了霍晶晶一眼，随后安慰道：“放心吧，胡大师有分寸，我的女人他是不会碰的。”此时就在胡麻子准备进一步动作时，血影宫内突然传出一声冷哼：“何方鼠辈，敢在我血影宫撒野！”声音不大，却如利剑般刺破长空。那些中了迷香的女修们浑身一震，眼神恢复了些许清明。胡麻子抬头望去，只见一道红色身影从宫殿最高处飘然而下，那人身姿婀娜，每踏出一步，脚下便生出一朵血色莲花，拖着他缓缓降落。待他落地，众人才看清他的容貌柳叶眉，丹凤眼，肤若凝脂，唇如点珠，一袭红纱裹身，却比不穿更令人血脉奋张。圣女！云雾压低呼，下意识后退半步。圣女目光扫过胡麻子，又看向远处的陈平一行人，最后定格在胡麻子身上。就是你用这种下三滥手段对付我们血影宫弟子，你是什么人？胡麻子问道。我是血影宫圣女。圣女说道。胡麻子顿时眼前一亮，打量着那圣女，似乎要把圣女直接给看穿。那一双眼睛银光直冒，哈喇子都快流出来了。久闻血影宫圣女床上功夫了得，我正好想领教领教，我也号称一夜10次郎，不知道能否得到圣女大人的欢心呢？胡麻子毫不避讳地挑逗着那圣女。圣女冷哼，无耻。她玉手轻抬，一道血光直奔胡麻子面门。胡麻子不躲不闪，折扇一挡，砰的一声，血光消散。圣女何必动怒？胡麻子笑道，在下只是仰慕圣女风采，特来一见。圣女眼中闪过一丝诧异，她刚才那一击虽未用全力，但寻常散仙境8品修士也难以轻易接下。眼前这貌不惊人的老头，竟如此轻松就化解了。你究竟是谁？圣女警惕起来。胡麻子正要回答，陈平的声音突然传来：圣女，天眼宗已灭，下一个就是血影宫。你若识相，就交出所有资源，然后命令所有弟子脱光衣服，让胡大师好好欣赏品尝。这样的话，我可以考虑留你们全师。圣女瞳孔一缩，你是什么玩意？在他看来，陈平不过一个散仙境5品修士，也敢说出这种狂妄的话。虽然血影宫女修全都跟男人睡过，并且修炼的也是采阳补阴之术，可让他们脱光了衣服，让一个老头子羞辱，那也万万做不到的。陈平眼中金芒大盛，玩意，很好，
就冲这个词，今天血影宫必灭。圣女突然娇笑起来，笑声中却充满杀意。就凭你们几个，也想灭我血影宫，真是痴心妄想。她双手结印，整个血影宫突然震动起来，地面渗出股股鲜血，在空中凝聚成无数血箭。血影大阵起，血箭如雨，铺天盖地向陈平一行人射来。陈平正要出手，胡麻子却大喊：说好让我来的。只见他双手快速抛出符咒，一道金色光幕瞬间展开，将血箭尽数挡下。血箭击中光幕，发出嗤嗤的腐蚀声，却无法突破。咦，圣女面露惊色，你竟能挡住我的血影剑？胡麻子嘿嘿一笑，圣女，不如我们打个赌。赌什么？若我赢了，圣女陪我一晚；若我输了，任凭圣女处置。胡麻子眨眨眼，圣女怒极反笑，找死！她身形一闪，化作一道血影直扑胡麻子。10只指甲突然暴涨，如同10把血色利刃，直取胡麻子咽喉。胡麻子不慌不忙，抛出一道符咒，竟在身前出现一个完整的太极图。圣女的利爪击中太极图，如蟹泥爪，力道被卸去大半。太极卸力，圣女冷笑，看你能卸多少。她身形再变，瞬间分出8道血影，从不同角度攻向胡麻子。每一道血影都栩栩如生，难辨真假。远处云无涯皱眉道：这圣女的血影分身已经大成，胡大师恐怕……陈平却微微一笑，别小看那老色批，他藏得深着呢。果然，面对8道血影围攻，胡麻子突然收起嬉笑表情，整个人气质陡然一变。他双手结印，口中念念有词：乾坤借法，五行轮转。刹那间，他周身亮起5色光华，金木水火土5行之力循环不息，形成一个完美护罩。血影击中护罩，纷纷溃散，只剩圣女真身被反震的连退数步。5行，圣女终于变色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胡麻子不答，反而笑道：圣女，该我出招了。他双手一合，在分开时，掌心中多了一朵粉色莲花，莲花缓缓旋转，散发出诱人香气。晴花节去！莲花飘向圣女，速度看似缓慢，却眨眼即至。圣女急忙挥袖欲挡，那莲花却突然爆开，化作无数光点没入她体内。啊！圣女娇躯一颤，脸上瞬间泛起红晕。她感觉体内仿佛有千万只蚂蚁在爬，又痒又热，难以忍受。你对我做了什么？圣女呼吸急促，眼中水波荡漾。胡麻子笑眯眯道：一点情趣小玩意，能放大人的情欲100倍。圣女修炼媚术多年，想必从未真正体验过情欲的滋味吧。圣女咬牙，卑鄙！她强撑着运转功法，试图压制体内的异样感觉，却发现越是运功，那感觉就越强烈。没用的，胡麻子走近几步。晴花节专门克制你们这种采阳补阴的邪术，你越是抵抗，中毒就越深。圣女双腿发软，几乎站立不住。她看着越来越近的胡麻子，眼中闪过一丝慌乱。就在胡麻子即将得手之际，圣女突然露出一抹诡异的笑容。你以为就你会用毒吗？她红唇轻启，一道几乎不可见的血丝闪电般射向胡麻子眉心。距离太近，胡麻子根本来不及躲避。小心！陈平出声提醒，却已晚了。血丝没入胡麻子眉心，他身体猛地僵住，眼中神采迅速暗淡。哈哈哈！圣女得意大笑，中了我的血魂丝，3息之内就会化作一滩血水。陈平脸色一变，正要出手相救，却见胡麻子突然眨了眨眼。哎呀，好可怕哦！什么？圣女笑容凝固，你怎么可能没事？胡麻子拍拍胸口，吓死我了，还好我早有准备。他掀开衣领，露出贴在胸口的一面小铜镜。血魂丝确实厉害，可惜被我的玄光镜反弹了。圣女这才发现自己胸口不知何时多了一个红点，她脸色瞬间惨白。不，
这不可能。现在是谁中了毒？胡麻子好整以暇地问。圣女感觉一股阴寒之气从胸口迅速蔓延至全身，她知道血魂丝的厉害，当即咬牙道：算你厉害。圣女说完就要从身上拿解药，可是却发现解药早已经不见了。你是不是找这个东西？胡麻子突然拿出一个瓷瓶。解药，给我解药！圣女喊道。胡麻子摊手，解药就在我身上，自己来拿啊！圣女眼中闪过一丝挣扎，最终还是踉跄着走向胡麻子。她每走一步，身上的红纱就自动解开一些。等她走到胡麻子面前时，已是半裸状态。请给我解药！她楚楚可怜的哀求，眼中泪光盈盈。胡麻子咽了口唾沫，伸手去摸她脸颊，早这样多好。就在他分神的瞬间，圣女眼中寒光一闪，藏在袖中的匕首直刺胡麻子心窝。去死吧！匕首刺入胡麻子身体，却没有鲜血流出。胡麻子的身影如泡沫般消散，竟是幻象。这个胡大师越来越牛逼了。陈平微微一笑。自从到了天界，胡麻子就像是打开了潘多拉魔盒，实力境界飞速增长，各种手段也是层出不穷。同样的招数用2次，圣女也太小看我了。胡麻子的声音从背后传来。圣女猛地转身，看到胡麻子正站在她身后3步处，手中拿着瓷瓶。这才是真正的解药。胡麻子晃了晃瓷瓶，想要吗？圣女此刻已经站立不稳，血魂丝的反噬让她痛苦不堪。她终于崩溃，跪倒在地，求你给我解药，我什么都答应你。胡麻子叹了口气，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。胡麻子指尖摩挲着瓷瓶冰凉的纹路，圣女半裸的身躯泛着诱人的光泽，发间散落的血玉簪子轻轻晃动，映得她眼波流转处尽是媚意。方才还杀气腾腾的血影宫圣女，此刻却如折翼的红蝶般蜷缩在地，纤长的手指颤抖着去够胡麻子的衣角。大师，给我解药，我带所有弟子伺候您。胡麻子喉头滚动，脑海里闪过6重天风月场上的旧影，又瞥见圣女颈间未退的潮红，那是情花劫催发的情欲烙印。他明知这女人蛇蝎心肠，却终究抵不过本能的诱惑。罢了，他长叹一声，将瓷瓶抛了过去。早知如此，何必跟老夫玩心眼？圣女接过解药的瞬间，眼底寒光一闪，她没有立刻服下，而是突然将瓶口转向胡麻子，指尖弹出数道血线，封死他周身穴位。老色鬼，真以为我会臣服？他厉声笑起，掌心血光暴涨，血影宫的女人只会站着死，不会跪着生。胡麻子惊觉不对时已迟，一道血色利爪穿透他的胸口。他难以置信地看着圣女，口中涌出鲜血。你，胡大师！陈平身影如电射来，金芒爆闪的掌心拍向圣女后心。圣女早有防备，周身血影暴涨，化作万千血箭射向陈平，同时厉声喝道：血影宫众弟子，启动万焰迷魂阵！话音未落，数百名本已中了千幻迷魂香的女修突然撕扯开残存的衣衫，赤身裸体扑向云雾崖与青云宗弟子。他们眼中泛着诡异的桃花色，口中吟唱出靡靡之音，周身散发出的香气比胡麻子的迷魂香更具蛊惑力。云宗主，救救我们！一名女修跪在云雾崖面前，玉臂缠绕上他的腰，只要您肯护我们，奴家什么都愿意。云无涯脸色铁青，运转气息逼退近身的女修，怒喝道：邪术惑人，休得放肆！他虽能守住心神，身后的青云宗弟子却已纷纷中招。那些年轻修士眼神迷离，竟主动挡在女修身前，拔剑指向陈平，不准伤害他们。他们是无辜的一名弟子，浑身颤抖，却死死护着身后的女修，要杀他们，先杀了我。陈平看着被媚术操控的弟子，眼中金芒更盛。他深知这血影宫的媚术不仅作用于感官，
更能扭曲心智。愚蠢！他低喝一声，掌心金光化作圆环扩散，如莲一般当过全场。嗡！无形的音波震碎了空气中的靡靡之音，女修们身上的桃花色光晕瞬间暗淡。青云宗弟子们猛地惊醒，看着自己护着的赤身女修，惊得连连后退，脸上满是羞愤与后怕。找死！陈平不再留情，瞬间祭出斩龙剑。斩龙剑凝出金色剑气，如狂风扫叶般斩向血影宫女修，